来阳门泡芙安装 Polyster 4代 SN 细胶雨刷胶条，顶级版橘色的哦。有没有？这个赞哦，赞哦！你看，刷过玻璃，而且你要知道，它一辈子都晒不坏的哦。我本来不会跳，我做完玻璃镀膜之后会跳，我用上这个之后不会跳。会不会跳跟你玻璃涂的有关系？我可以确定我们家细胶一定不会跳。就像你觉得现在站，有可能你玻璃脏了会继续会跳，因为我们对这个经验很丰富。